欢迎来到 Agent 创世纪。本期带大家解读发表在《自然神经科学》上的研究成果。KAIST 的科研团队在大脑中锁定了一条名为 MSMEC 的 GABA 能神经通路，它精准连接着内侧隔阂与内嗅皮层，充当了情景记忆切换的专属开关。实验证实，该通路能控制记忆间的无缝跳转，为理解大脑如何灵活提取重叠信息提供了关键的物理证据。理解 MSMEC 通路的前提是修正对记忆更新的误读。大脑并非像硬盘那样直接覆盖旧数据。研究对比证实，它采用了存档与切换协议。新记忆生成时，旧记忆并未发生数据破坏，两者实际上在双路径中平行共存。这种路由激活模式让记忆得以灵活提取。这便解释了为何大脑需要一个物理层面的切换开关。寻找开关的第一步是利用 CFOS 活性扫描捕捉活跃神经元。通过对比单次学习与记忆更新后的大脑状态，研究人员在全脑范围锁定了坐标。实验发现，内侧隔阂 MS 区域的 GABA 能神经元在记忆更新后表现出异常活跃。这一特定的神经元群体正是引导记忆提取方向的物理道岔。确定了 MS 区域后，下一步要寻找通讯的终点。通过对比 CA1 区域的 CFOS 活性并未见显著提升，相反 MEC 区域出现了明显的活性激增，这最终锁定了 MS 到 MEC 的投射神经元，它们构成了大脑中控制记忆切换的通讯专线。为了操纵这条专线，研究团队动用了多种尖端技术。首先，通过交叉遗传学和 VGAT-CRE 小鼠实现了对 GABA 能神经元的精准定位。随后，利用光遗传学技术，通过561纳米激光照射 ARCH 3.3 蛋白能瞬间静音该通路，同时借助钙离子指示剂和微型显微镜实现了对活体小鼠神经信号的实时监控。这套组合拳让科学家既能劫持记忆开关，又能同步读取大脑的底层代码。有了技术保障，研究团队首先在小鼠身上模拟了恐惧记忆的叠加。第一天，小鼠在特定房间遭受电击，形成初始恐惧记忆。第二天，在同一地点再次施加电击，以触发记忆更新。实验观察到，更新后更强烈的恐惧记忆会占据主导地位。此时，小鼠一旦进入房间，就会表现出极高比例的冻结行为，这证明了最新记忆的统治力。开启对 MSMEC 通路的光遗传抑制后，小鼠的行为发生了巨变。折线图记录了这一过程。在激光关闭时，小鼠表现出 80% 以上的高冻结水平。当激光开启进入紫色干预区域，冻结比例瞬间降至 20% 以下，小鼠表现得像是屏蔽了最新记忆，回到了更新前的轻度状态。这种切换具有瞬时可逆性，一旦光照停止，最新记忆便会立刻重新主导行为。接下来，研究团队设计了一项更严苛的实验，旨在区分记忆切换与简单的失忆。在同一物理空间内，科学家先后为小鼠植入了截然相反的记忆。第一阶段，小鼠因电击产生了厌恶的旧记忆。第二阶段，通过在同一房间提供糖水奖励，记忆被更新为偏好的新版本。更新完成后，正常小鼠会表现出明显的偏好行为，这说明旧的恐惧并未消失，而是被暂时深埋了。就在小鼠享受糖水记忆时，研究人员拨动了光遗传开关。偏好指数仪表盘显示，在常态下，小鼠表现出明显的偏好。开启激光干预后，指针瞬间从代表糖水的蓝色端反转至代表厌恶的红色端。行为的瞬间大逆转证实，新记忆已被屏蔽，而旧记忆被成功唤醒。实验结果确认该通路并非引发失忆，而是精准切换了记忆的提取版本。为了验证该功能的专一性，研究人员进行了严谨的排他实验。在仅有单次记忆的小鼠组中，关闭 MS 到 MEC 通路对记忆提取毫无影响，而在存在新旧记忆重叠的实验组中，抑制该通路则精准触发了记忆切换。这一对比证据表明，该通路并非通用的记忆存储器，它更像是一个专门处理信息冲突的路由器，只有在面临多重记忆竞争时才会起作用。在确认了外在行为后，研究视角转入海马体 CA1 区域，这里是情景记忆的主存储区。科学家利用 JGCAMP7F 钙离子指示剂实时记录了数千个神经元的闪烁。活体成像技术直接揭示了行为背后的神经网络底层代码。
实验旨在查明，当记忆切换时，海马体的存储模式发生了怎样的物理改变。为了处理海马体上千个神经元的活动，科学家引入了 UMAP 降维算法。该算法将复杂的闪烁信号转化为二维轨迹，提取出记忆的数字签名。对比显示，当记忆更新后，大脑会生成一套全新的绿色图谱。与此同时，代表旧记忆的灰色轨迹并未消失，只是暂时被隐藏。这证明了新旧记忆在底层编码上实现了网络图谱的并行共存。令人惊讶的证据出现在相关矩阵热图中。实验发现，当切断 MS 到 MEC 通路后，海马体 CAE 的神经元编码瞬间退回了旧版本。对比显示，光遗传抑制后的矩阵模式与更新前的旧矩阵几乎完全一致，这意味着底层网络活动被强制执行了降级操作。该证据完美解释了小鼠行为回退的神经机制，证明了该通路对网络图谱切换的控制力。除了物理通路，大脑的实时运转状态也是关键变量。波形图显示，大脑在线探索与离线暂停之间不断切换。在线状态下呈现持续的绿色震荡波形，代表清醒活动，而离线暂停则伴随海马尖锐波涟漪 SPWRs 这种几秒钟的状态跳变，引发了关于记忆提取灵活性的新追问。科学家试图探究不同的大脑状态如何影响新旧记忆的加载。散点图分析揭示了大脑状态与记忆表现的正负博弈。左侧拟合曲线显示，在线状态持续时间越长，小鼠执行最新记忆的能力就越强。相反，右侧拟合曲线证实，离线暂停的频次越高，小鼠就越容易切换回旧记忆。这说明 MS 到 MEC 通路在线状态下高度活跃，其功能是将大脑锚定在最新的现实信息中，只有保持这种活跃，大脑才能有效抑制旧记忆的干扰。综合上述研究，科学家构建出了大脑记忆路由器的运作原理。内侧隔阂的 GABA 能神经元在此充当了核心路由器。当外界的新鲜经历作为输入信号进入时，路由器会通过内嗅皮层发送指令。这一指令触发了旧网络的卸载，并在海马体 CAE 区域加载全新的记忆集。与此同时，旧记忆所在的紫色通路会被有效抑制，确保大脑能精准响应当前的现实需求。这张对比表清晰展示了正常提取与光遗传干预下的差异。在正常状态下 ，MS 到 MEC 通路高度活跃，海马体呈现全新的高维拓扑特征，小鼠表现出最新记忆对应的行为。而一旦通过光遗传手段进行干预，该通路被强制抑制，即便在线状态下，海马体的神经网络也会瞬间倒流回旧版本矩阵。此时，小鼠的外在行为也会随之倒退回更新前的模式。这套完整的映射关系确证了通路对记忆网络的决定性作用。这项研究彻底颠覆了关于记忆更新的传统认知。实验证据表明，更新记忆并非硬盘式的格式化擦除，而是一种镇压与共存模式。新记忆会构建一套复杂的神经网络，通过 GABA 能抑制通路将旧记忆暂时锁定。这意味着旧记忆始终储存在海马体中，并未消失。所谓遗忘，在某些场景下只是大脑限制了对特定旧网络的访问权限。MS-MEC 通路的发现为理解多种脑疾病提供了新视角。在阿尔茨海默症早期，由于无法有效抑制旧记忆，新旧信息在提取时会发生严重冲突。PTSD 则表现为切换开关卡死，导致大脑被困在过去的恐惧网络中无法自拔。而在精神分裂症或自闭症中，患者难以根据在线状态加载合适的记忆。这些病理分析表明，该通路的正常运作是维持人类认知秩序的关键。虽然揭开了切换开关的奥秘，但科学的边界仍在拓展。目前尚不确定，当大脑面对多个重叠记忆时，该路由器能否维持精准切换。研究人员也在关注，在睡眠巩固期，该通路是否参与了网络重塑。最重要的悬念在于，究竟是谁向 MS 下达了切换的最高指令？解决这些边界问题将是揭开记忆奥秘的关键。总结本项研究的核心洞察， MS 到 MEC 的 GABA 通路是大脑提取最新记忆的物理开关。实验实证显示，关闭该通路会导致行为与神经活动的瞬间倒流，这种倒流让大脑回退到旧记忆状态。这项成果彻底颠覆了记忆物理擦除的旧范式。记忆更新实质上是网络重组与权限封锁。这项研究确认了 MS-MEC 通路的核心地位，
揭示了记忆共存的深刻规律。实验中，小鼠对厌恶与偏好的瞬间反转，证明了大脑拥有极高的提取灵活性。这一发现标志着记忆障碍研究进入了机制干预的新阶段。每一个被回忆起的现在，其底层都潜藏着未被唤醒的过去。未来的科研重点将转向如何通过调节大脑状态来实现更精准的记忆治理。